不管你是宝马新车主还是老车主，一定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在主副驾驶的下面各有一个特别隐秘的出风口。这个出风口没有任何的遮挡，而且呢跟地板基本是持平的，非常容易进一些脏东西进去。后排乘客鞋子上面有时候会带点沙子、石子啊，从这个位置滚乱进去呢，会导致有异响。家里有小孩坐在后排吃零食，零食的碎屑进去的话，也会导致有异味。而且呢，这个出风口很深，一旦进去很难拿出来。你不去4S店去拆座椅、拆出风口的话，是拿不出来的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安装这样一组出风口的保护罩。安装的方法非常简单，背面有这个背胶，撕掉直接粘贴就可以了。这是黑色安装好之后的效果，是银色安装好之后的。需要的是有点击左下角小黄车，拜拜。